嘉义县文管局最近有请社区营造团队改造基德花卡社区的艺术空间，团队特别邀请社区的时代来参与。时代最近无用伫咧用蜡笔画机啊，替社区装塔。社区的时代用蜡笔伫布机顶面画图，有人画西瓜，有人画番马，大家拢真专心，希望用这布机来装塔异地乡。画这啦，画香蕉，画鱼啊。 大行嘛有。嘉义县文管局为了要发展偏乡的艺术风气，邀请社区营造团队来异地乡改造艺术空间，佮举办乡民艺术行动工作坊，让社区的时代有趣味的体验。较袂讲安尼电视看咧，互电视看，啊到遐像安尼戆戆到遐济，所以阮这是真感恩下这个，咱这。 各位的老师啦、理事长啦，这个装置仪式迄个彩绘活动因遮阿公阿妈呢，佮加一个画图迄个艺术出来因大家感觉足欢喜。有时代伫画好的坑内底测试，嘛有时代那看草稿那用 MP 画。社区营造团队讲，花卡社区有真侪5代的家庭，但是留伫遮毋是上老，就是上细汉的。有时代来参与社区的改造，对因来讲，毋但是趣味。 阁有对因在地精神的认同。记者刘伟霆，嘉义报道。